大 S 与具俊晔的爱情故事，想必大家都了解过。二人是彼此的初恋，因为工作原因被迫分手。没想到时隔二十多年，他们还能记得彼此，踏入婚姻的殿堂。婚后很少看到二人秀恩爱，他们只会分享一些跟友人的聚餐，或者有媒体偶尔拍到二人街头散步，甜蜜牵手。 这个七夕节，跟大多数人一样，具俊烨停止了韩国的工作，返回台湾与大 S 过属于他们的二人世界。据台媒报道，具俊烨在七夕节前一天受到友人邀请，一同前往餐厅吃饭。用餐时还被个手里围风肉玉二人留影纪念。 出现在台北洞区杭桥餐厅老板的爱纸旁边站着蒋家第四代长子成果设计创办人江有白，三人彻夜喝酒聊天，让网友惊讶巨君夜在台湾的人脉。该名盘式餐厅老板做，在爱纸贴出三人合照，写到带两位哥到我的厨房吃饭，整晚的面子脱开。 只见照片中，具俊晔戴着招牌眼镜和帽子，长镜子拍，一旁站着江有白，二人刚好都是光头，也都喜欢刺青，拥有不少共同点。网友纷纷留言赞叹：“杰夫在台湾交了不少朋友，酷帅大叔。”柴智屏旗下的歌手李维风也，在矮着贴出与具俊晔的合照，透露时间点在七夕前一天。开心表示最后晚餐还捕获了野生的龙哥，个本人亲切到爆炸。 由于具俊烨二张照片的穿搭都一样，间接证明不是气息当天的聚会。虽然在李维峰和具俊烨的合照中，大 S 并没有现身，但很多人都在猜测拍照片的人就是大 S。毕竟在浪漫的餐厅、合适的氛围、美好的情人节中，大 S 和具俊烨两人怎会没在一起呢？ 拍照片的人就是大 S 啊！S，毕竟在浪漫的餐厅、合适的氛围、美好的情人节中，大 S 和具俊晔两人怎会没在一起呢？相信大 S 见到具俊晔也会感觉惊喜吧。爱情就是这样，在不知不觉间给对方一个小惊喜，他就能开心一整天。如果不是台媒报道，我们都不知道具俊晔反拍了。 由此可以看出，他为了给大 S 一个惊喜，保密非常高。朱军也和大 S 在一起是因为真爱，两人在一起是因为二十多年前遗憾分手，所以重视原本继续上演浪漫的爱情故事。他们结婚不是为了传宗接代，更不是为了互相炒作，而是因为真爱。两人没有为对方买钻戒，而是纹了一个戒指，说明他们的爱情没有物质的诱惑，有的是刻骨铭心的真爱。 虽然二人的七夕合照并没流出，但相别半月，他们肯定非常想念对方，彼此间甜蜜互动也可想而知。这是他们婚后第第一个七夕，很感动。巨君夜能为大爷死两国奔波，或许这就是爱情的力量，或许这就是夫妻二人的小甜蜜。 我们可以想象，七夕节巨君业陪伴在大野史的身边，说明巨君业很重视两人的缘分，不用万里飞到大野史的身边，为的就是在最重要的日子陪伴在对方身边。有人透露，巨君业可能在八月七日会有演出，所以在七夕节回到老婆身边，两人一定会度过一个幸福甜蜜的节日。 其实具俊烨去韩国期是为了工作，之前他也说过我已经结婚了，会在台湾度过婚姻生活，没有工作就会一直待在这边。可以看出具俊烨真的很爱大 S，为了大 S 可以连工作都不管，饭会台湾陪伴，哪里有大 S 哪里就是他的家。对此，网友表示：如果一个男人为了我做到这种地步，我一定会感动到哭。大 S 真的好幸福，S 妈、yes, 可以放心了。 S 大 S 能在中年遇到爱他的人，本身就是一件幸福的事情，更何况爱他的人还是大 S 初恋，二人还彼此相爱。希望二人能够彼此珍惜这段来之不易的幸福，希望他们能白头到老。对此，大家怎么看呢？